这是一个重达上万吨的庇护所，它搭建在2块巨石的夹角之间，富足的空间不仅能容纳一人一狗，纵使外面刮着狂风暴雪，整个庇护所都能稳如老狗。乔伊因为性格木讷不善言辞，只想来到荒野讨生活，眼前这片风水宝地无疑是最好的选择。他发现2颗100吨重的巨石，其厚实的岩壁让他充满了安全感，不由得上前查看一番。内部果然是别有洞天，对于喜欢洞穴居住的他，当即决定在这里安家落户。乔伊一言不合就开挖，就这个生猛的挖掘技术一点也不含糊，镐头在他的操作下精准凿着每一片泥土，很快就拓展出不小的空间面积。考虑到来回进出不是很方便，他还预留出几个小台阶。强力的输出让他不由得喘口气，先补充一些生命的源泉，俯视着远处美不胜收的景色，简直是净化心灵的好地方。听天气预报说这几天要下雨，乔伊也是赶忙动了起来。为了防止泥石流的风险，他在门前挖出一道沟渠，接着搬运来大石头将其塞满，铺垫成一排结实的地板砖。尽管每块石头都是不规则形态，但硬是被乔伊摆放得整整齐齐，毫无违和感，仿佛天生就该如此。为了增加整体的氛围感，乔伊还是把庇护所一圈铺垫上绿草，这样四周就会与大自然融为一体。面子好了看里子，考虑到保暖性的问题，乔伊准备在内部搭建个小灶台，得益于上方有个天然的火道口，只需要一层石头一层粘土向上垒起，再把外面的缝隙给密封严实即可。在野外生存的就要学会利用周边资源，就地取材，物尽其用，被瑞克发挥的淋漓尽致。只见他把这些绿色的土松都围绕在一起，来给庇护所一圈做好防御，这样就算晚上来了豺狼虎豹，也完全发现不了这里。现在只需要铺垫好自己的瑜伽垫，开始点燃干柴烈火，先给壁炉进行烘干的同时，内部的温度也能提升不少。忙碌了一天，也该到了干饭的时刻。只见奥利拿出自己的家伙事儿，先给狗子安排好吃的，自己则是吃个泡面。尽管一人一狗在野外露营，但这种快乐只有他们能体会得到。喝上一杯热腾腾的开水，虽然远处的城市灯光绚丽，也赶不上这里的独家灯火。一人一狗在壁炉的温暖下，安详地睡了过去。这才是最有安全感的庇护所，因为它搭建在20米高的古树之上，还沿着树干打造出可旋转木梯，地板墙体更是用坚韧的藤条锻造，就算晚上有野兽的侵袭，在里面也不惧来犯之敌。请拿好电量不足60%的手机，一起来观看解压又丝滑的野外建造吧。不想加班的王德发只想来到野外安个家，他发现了一棵粗壮的千年古树，看其高度最起码有20米开外，这让德发不由得有了安家落户的想法。多的不说，少的不唠，首先去一旁收集一些原木，像这种不成材的小树，都是搭建庇护所的最佳建材。作为一个园林设计毕业的人才，他准备把庇护所搭建在古树上，并将其给加工成一段段木桩。当下要解决的是如何上去的问题，而这些木桩就是行走的木梯。身为常年混迹在野外的王者，这点经验还是手拿把掐。只见他把木桩的一端给削出榫头，然后把圆柱体通通都给变成方形，待的加工的足够的多，就可以用工具在树干上钻出孔洞，然后把木桩精准的嵌入进去。很快在充满节奏的敲击声中，一根根木梯不断的垒出一定的高度。不过考虑到安全性的问题，他还是去找来一根细木棍，他把这些木梯连接成一个整体，这样上下行走就会方便很多。接下来才到了正式搭建的时刻，只见他继续结了很多原木，这些就是打造庇护所的支撑柱。由于这棵古树过于的高，考虑到安全性的问题，他还是穿上了一层防护衣。现在只要用绳索固定好，就可以腾出手来大展拳脚，在树干之上钻出合适的孔洞，继续如法炮制的把原木嵌入进去，以一点为中心向周边进行放射，构架出个圆形的轮廓，可谓是万丈高楼平地起，结实的地基才是硬道理。为了保持整体的平衡度，每一根横梁下方都要进行斜撑，这样的组合在一起才能更加牢稳。而后用一根树藤将其给连接成一个整体，交界处用木栓进行加固。野外除了丰富的木材，还有这些取之不尽的藤条，得益于其柔韧性相当的好，只要收集的足够的多，就可以用来给下方打个结实的底，一圈一圈给缠绕在一起，一转大圈二转小圈，爱的魔力转圈圈是可成5、8同城。很快他就用树藤给编织成一个整体，
而且过程中还预留出来个入户口，看得出来德发也是相当的满意。随即开始用树藤构建外围的轮廓。考虑到安全性的问题，他把树藤从上到下一连安排了10几根，确保每一根都要相当牢靠，这样他才可以用细软的藤条进行编织，给庇护所一圈搭建墙体，一圈一圈又一圈，过程中还要预留出采光口，这样内部就有源源不断的采光。随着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垒起，很快庇护所就有了大概的雏形。不得不说，虽然没用一砖一瓦，但这个安全程度妥妥5颗星，保准能避免森林里的猛兽侵袭。都说野外生存不养闲人，德发的手艺算得上是顶尖了。不管是奇思妙想的设计，还是对于环境的适应力，都无不彰显着王者的风范。说话的功夫，他就给自己烧了一壶山泉水，好让自己时刻保持体力充沛，来应对接下来的工作。直到干到天色慢慢黑了下来，整个庇护所算是彻底的搞定。内部虽说不算宽敞，但容纳1人完全不成问题。为了方便生活做饭，他在一旁还镶嵌了个小餐桌。忙碌了一天，也该到了喜闻乐见的时刻。只见他拿出自己吃饭的家伙事儿，接着点燃自己的木质萤火。隔壁荒野生存都是3天饿9顿，德发却是天天鸡腿加青菜，只有荤素搭配才能干活不累。就听着噼里啪啦的声音，都让人有着下饭的冲动。就看着鲜嫩的颜色，你流口水了吗？这就是最真实的野外生活。看着德发吃得津津有味，尽管野外生活辛苦一些，但他还是非常享受，可谓是一生牛马不得闲，得闲已与青山眠。在吃饱喝足以后，安详地睡了过去。谁能想到一个普通的斜坡，在这个男人的改造下，竟然成了完美的庇护所。里面不仅空间十分开阔，还铺设了昂贵的红心木砖、大气的观景阳台，就连吃的都是炭烤 BBQ。由于上一个庇护所让小罗住得过于安逸，这让他不由想起露营生活。于是他背上行囊，找到了一块风水宝地，坐北朝南的位置，每天都能沐浴在阳光里。他先是给自己拉上一顶帐篷，再固定好可以休息的吊床。好巧不巧，这才刚刚弄好，稀稀拉拉的大雨就下了起来。待得雨过天晴，小罗削了几根树杈，打算在这里支个篝火堆，点燃干柴烈火，先给自己烧上一壶生命的源泉。趁这个功夫，他找几根粗壮的原木，将其包得一干二净后，先挖几个半米深的基坑，每个深坑都要精准测量好距离。待得万事俱备，他开始给原木刷上一层黑色防护漆，不仅防腐防潮，且还能延长使用寿命。将其稳稳地放入基坑里，小罗一连安了9根原木，这样注定木屋面积不小，然后用泥土给夯得结结实实。考虑到这里山坡陡峭，所以承重柱一定要平平整整。为此，小罗用线绳规划好长度，然后按照标记好的尺寸找平。有了结实的承重柱，搭建地基就方便许多。只见他用木方先打出个四四方方的框架，中间再固定上几个龙骨来增加稳定性，确保没有任何问题后，就可以大大方方的把这些木板整齐划一的固定上去。他们相互友好的做邻居，直到形成一面规整的平台。现在看起来不用打扫都很干净。接着找来粗壮的原木，将其全部扎进基坑里，并将其夯实。这块延伸出来的部分将作为露天阳台使用，搭建方式跟上面相同，不过地基要矮上一截，感觉还差点啥的小罗又3两下做了个木梯，连接在2个平台之间，这样上下行走起来更方便。喝杯水，简单休息后，他找来野生的木方，把自己的祖传宝贝都请了出来，先用锯子打个前阵，再用主子进行敲打，很快就得到一个稳定的3角框架，底部也要进行斜切。小罗把其余的木方按照相同的尺寸进行改造，很快就得到3个人字形框架，底部用钢钉夯得结结实实。这样一个雏形框架完成，然后拿出纳米防水布，再用钉枪进行加固，上上下下左左右右，小罗都要安排到。为了防止纳米布离家出走，小罗在腰部又安排了几个领条，来稳定整个3角形框架。最后再把顶部进行封堵，每个领条之间距离要刚好，这样后期裁剪的时候要方便很多。小罗将其多余的部分去掉，随后他用立柱划分出门框的位置，虽然门口狭窄了一些，但好在符合整个木屋比例。将其用钢钉固定好以后，两侧的空缺处就可以用木板一片片从长到短依次斜着固定上去，形成2面密不透风的墙体。不愧是木匠出身的小罗，每个手法都是干净利落，毫不拖泥带水，这样从正面看有了别墅的样子。另一侧也是如法炮制，不同的是先用横梁划分出窗口的位置，接着依旧用木板进行加固。本来想着是来露营的，却万万没有想到又建了一座半山木屋，在群山峻岭之间有个无人打扰的根据地也不错。随着搭建好木屋的墙体，小罗又找来一根红心木，将其结成一块块木片。这种木材不但坚固耐用，而且还具有驱虫的功效，用来装饰墙体
简直再合适不过了。贵是贵了点，但好在这里资源比较丰富，能够零元购的东西，小罗一般都毫不吝啬。很快就贴好了一面墙壁，即使顶着炎热的太阳，他也没有要休息的意思。小罗继续用红心砖把底部露天阳台的位置装饰一遍，这样才能更美观统一，整个木屋瞬间提升一个档次。另一侧也是如法炮制，一片片木砖整齐的码好。在小罗专注且耐心的重复中，外部的墙面算是彻底搞定，面子好了看里子，反正都是零元购，小罗干脆用同款材料，将内部打造得更加美观好看，就像是贴了护身符一样，蚊虫再也不敢近身了。喝杯水时刻保持体力充沛，接着找来透明防护膜，虽然没有玻璃平整，但好在透光性不差。把防护膜固定好以后，小罗又绑来几根品性纯良的原木，将其全部固定在阳台周边，再用横梁将彼此连接。保险起见，每个空缺处都要放上2根原木，来稳定整个阳台框架。从正面看已经有了半山别墅的样子，接着找来成片的野生木板，一片片整齐划一的排列在一起，将整个屋顶全部进行覆盖。另一侧也是如法炮制，这样既能防止雨水的堆积，整个屋顶看起来相当结实。为了能让自己睡得更加舒服，小罗挑选了2块上好的木板，给自己做个舒适的实木床底，再铺垫上一层柔软的锡纸棉。一鼓作气的他，又将废弃的木桩截成4片，用木板将其连接在一起，就得到一个复古式的餐桌。再来一个野生餐椅齐活，为了使得整体氛围感拉满，他把整个墙壁上做了置物架，打算给前脸做个精装修。主攻园林设计的小罗，真是一双巧手拯救所有。像这种精致的小木盒，小罗一共做了6个，将其碳化好以后，分别放置在上面，然后将健康的绿植摆放上去，这样看起来既精致又温馨。最后不忘给自己的领地画上符号。完成好这些，他随手安装上木门，现在只需要将荷叶连接，可以让其与门框结百年之好。这还没完，继续用喷枪给木门做碳化处理，不仅能增加居住年限，而且棕色的木纹看起来相当美观。最后再给室内安装上置物架以及一体式绿色窗帘，生活必须要有仪式感。现在就差个野生婆娘，忙碌了一天，该到了干饭的时刻。只见他拿出佩奇肉，撒上让人鼻孔敏感的小香料，放上烧烤架，再搭配个不知名的瓜，放上火堆开烤，直到炸成2面金黄，就可以吃上香喷喷的美食，看得小罗吃得津津有味。这就是令人向往的生活。从此小罗在野外也算是有2套别墅的人了。最后多说一句，瓜子二手车靠谱，这才是最有安全感的庇护所。它的建造方式十分独特，利用300根结实的小木桩，外加1吨的粘土打造而成。就算外面有野猪的侵袭，在里面也不具来犯之地。秋天是个收获的季节，但卡尔还是游走在山体之间。由于之前一直把庇护所搭建在地下，这回他找了个山沟子里。由于2面背风，且后面还有一棵粗壮的古树，完全能够给自己的庇护所当做屏障。既然把庇护所搭建在地上，首先就要考虑安全性的问题。为此，他找来一些粗壮的原木，并将其截成所需要的长度。卡尔一连截了好几根原木，这些都是搭建庇护所的最佳建材。就在他搬运原木的时候，发现一旁还有一些被遗弃的玻璃瓶，正好可以废品再利用。只见他把这些瓶子通通捆绑起来，可以用来充当容器，在一旁的小溪打上一提山泉水，再收集一些上好的黄土，顺便请他们喝口山泉水。再通过自己2年半的揉面技术做出来的粘土堪称完美，用来给自己搭建庇护所再合适不过了。就这么一层木桩一层粘土向上垒起，以大树为基点搭建个圆形的轮廓线，这个过程看起来好解压。在野外生存就要学会利用周边资源，像这种废弃的车轮胎完全够用，用来搭建个进出口堪称完美，既能防止野猪的侵袭，看着也很美观。是强迫症看了会点赞，密集症看了会尖叫的庇护所。它有300根原木打造而成，光墙壁厚度就有30厘米。虽然每根木桩大小不一，但垒出来的感觉却是这么和谐。缝隙之间用粘土进行加固，就看奥利这一身手艺，妥妥的木匠瓦匠双学位。在他一直专注且耐心的重复中，就已经完成了屋顶的支撑架。秋天的落叶成了满地的绯红，那凉意的秋风在枝头呐喊。为了使得庇护所更加保暖，他去一旁收集来一些松软的稻草，将其给一片片铺垫在屋顶上方，来给庇护所做好保暖。外部再加上一层光滑的毛毯，确保没有四处溜达的小风乱窜。严谨的卡尔边边角角都给涂抹了一遍。很快屋顶算是完成的差不多了。为了防止雨水的渗透，卡尔找来一些老化的树皮，给顶部的粘土都给覆盖住。现在整个庇护所有了家的样子。为了能让自己睡得更加舒适，卡尔为自己量身定制一张木床，尽管看上去稍显得粗糙了一些，
但一个人住的话完全够用。现在有了足够安全的庇护所，卡尔当即用稻草加粘土，只做了个简易的粘土壁炉。这个在野外相当的实用，有不会的宝子可以学习一下，保准晚上不会让自己着凉。说话的功夫，他就把烟囱对接完成。老样子先点燃干柴烈火，给壁炉进行烘干。随着火势燃烧的越来越旺盛，卡尔也开始制作今天的美食。要说小伙体力好，天天牛排加汉堡，不得不说就这个野外的生活过得相当潇洒。就这鲜嫩的颜色，你流口水了吗？看着卡尔吃得津津有味，天色也慢慢黑了下来。庇护所里面的烟火气息吸引来了前来觅食的野猪，这让卡尔紧张了不少，生怕野猪群混进来。就这么度过了一个野外。好在野猪群并没有发现他，由于昨晚没有足够多的光亮，让他睡觉都瑟瑟发抖。今天准备制作个可以持续燃烧的蜡烛，只见他用线绳把火柴缠绕在一起，然后用纸壳子给包裹住，再准备一些蜡油，接着把这些固体的蜡油进行加热，直到全部都融化以后，给倒满在装满线绳的容器里。真是一双巧手拯救所有。一口作气的他继续制作了个火炉。在野外生存，这些都是最基本的技能。用木头做个简易的火炉，平时生火做饭也会方便很多。卡尔给自己煮了一袋子米饭，接着再改刀一些五花肉。身为一个常年流浪在野外的王者，每一顿饭都离不开肉，这些丰富的蛋白质都能给身体补充丰富的能量。随着起锅烧油煎炸至两面金黄，就能吃上香喷喷的美餐了。这就是野外生存的真实状态，总会有突如其来的意外，也时不时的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。虽然生活过得拮据了一点，但这种方式卡尔非常享受。人生就是各种各样体验的叠加，只要你想就要放心大胆的做。